放，然后要什么都还没出来。现在看。先检查就对对对。好。你是用多少件这样？真的这种小朋友用多少件？我没写的给你。我给他，可以跟他讲，我找他。没关系啊。这份给你。字迹是我的给你，你的字迹给我。看这是什么问题，然后看能不能写到所有的。我一直以为礼拜四，是很刚好。刚刚我女儿在车上又在讲这件事，讲一讲，明天要签了，你电话又来了，等。这样就这样吧。电话。这我写的是给你。这是字迹。这是你的字迹，你的字迹给我，我们同在。这个少一点。你不知道？因为我都用带呀。你自己电话你不知道？这样看。不是我有另外一个。如果真的有用到就可以。年底。提前没关系，他有100%确定我就跟你讲。我他妈跟你讲，他说就后悔，因为太早讲了没用。在筹备，其实就可以。还是看到他跟我们的也是可以。第一啦，你看日式跟完全不一样，风格完全不一样，而且自己的店面，如果他们2部机要开的话，应该会花钱在里面。对啊。而且他们本来英文的话，应该是全部都会撤掉，全部都会打掉。跟那个那这一张写还是给我是吗？对，确定100%。我了解。那么要写的吧？好，先他写的是这样。好。这个原因就是说，大概会有时间。等一下，因为今天手续比较多，等一下我过去帮你看，好不好？这样啊。对啊。再跟你说。还是我在这边等，还是改那一半全部都看完一个，太累了。所以呢，后天要时间说最快的时间跟你如果不做，对啊，因为我回家来回一趟那个想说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你先回家，这个没那么快。已经少了，做了就不能退的那种的，再辛苦也要继续做那种。是啊，我们是啊，做很多不难。应该还有吧，还有力度应该还有啊。一般是都。真的做的蛮厉害，最近都在很多东西都涨价。对，疫情那一波，疫情在影响很多人。阿伟这可能对啊，他拍的啊。然后人家不买。为什么？现在应该生意更好一点哦。不行啊，这个贴皮，没有，我跟你说有，更多人吃。它这有一层皮可以撕哦。这个有吗？你看我们的好像，你看我们的。我也想去啊，因为我老婆自己，看多他们可以解，迅速吸收了，看多。都没有，都一样。我住后面 B 栋嘛，你那是 A 嘛，我住后面，我9号9啊，坐在后面啊，坐在后面而已啊。他的可能。地下室就出来了，怎么办？我之前上班过，还楼下还给他出个车位。不用啊，这样就不用拿了。2个车位，我说4月份到了。电量会乱跳，你先确定好吧。你生意做那么大，要不要租外一个？那个你这个老是有3个车位，2个车位都要租，我说不用，我一个多少钱还你？一年要多少？3万。2500啊。好了哈，那就这样看，OK，我们加油哈，好，好，拜拜。
没有地址啊？我们都在弄。所以你住哪边啊？东北是那个啊，啊？肉羹啊，肉羹是他们外婆那里啊，肉羹是他们两个做。3个，还有他弟弟，女生的妹妹。哎，之前女生的弟弟。之前是他们吗？不是吧？没有啊，没有妈妈。不是，我说之前。这2个还有那个，还有一个他女方的弟弟，他们3个做，一直都是3个啊。是吗？一萱姐她老公真的要。那边他现在没，那边他跟老板辞掉了，他可能会在这边开。来这边开。那个 R 叉叉叉啊，干嘛？不太可能吧？会不会是贴纸的？不知道啊。这码就没有意义了。这样哪有意义吗？当然没有意义啊。不然你跟他现场来叫他来测啊，你问他说能退吗？不能退就没必要啊。先生，那个你原本荧幕还看得到吗？荧幕没有，你的原本荧幕还看得到吗？看不到。原本看得到，后面不知道干嘛，他就都看不到了。都看不到了。好，没事没事，没有确认一下而已，没事。原本看得到。了解。因为后面看不到。对啊。
先稍等一下。好，我把单子放这里，我人在车上，你出来我就可以看到你。没问题。好好，感谢你，拜拜。嗯，然后你是不是跳级了？没有啊。你这集是什么？啊？这集什么是？这集跳级了。这集什么？这集是凤凰的密令。我说要选火杯的考验是不是？对，你跳级了。我听台词我就知道不对了。是哦，那你怎么用调皮调的那个？是你吧？你那直接放下去的啊！我知道，一定是你之前火杯考验看过，他直接跳掉。也有可能。我就想说，怎么可能？
啊，你要不要切回去一下？我想说开场就不对了。好了是吗？对，先给你10个啊，好，那我再试一下哈。对，那一样就是我会先叫一个电池，然后会叫一个，然后电池到我跟你说，你有空再换。OK， 对，它主要就是我还是可能把这个做侦测部分才有问题。那我们这边也会有拉到一样的，对吧 ？OK， 你再试看看。好，对对对，那电话要留这个，对吧？你再留一个好了，这支号码0934。上面一颗电池使用情况说是超级电池发出的那样。哦，你是说原本那一颗吗？一开始原本不会，那个用了这么久了。没有说哦，那换下来，对对对，换给你那个，它会参数，当然你说学习不到，它一直上不到100，是这样看。然后它就是当电量到40就很容易就马上就跳电了，就会电。然后完全没电了。也不是，但是你插插头之后，你开机它也可以再继续用。但是它到40它就失电，它就系统都开不起来。是。那以前旧的最早那一颗电池是，它即使关机之后你再按，它还是可以起来。明白。就是感觉电压没有到那个电压它上不来。明白。好。这我再跟他说。然后，这是我们使用上的遇到的问题。然后想说让他学习几次。是。这么多天还是不行。好，我明白。对。那这个就是能帮你处理的话，当然我们人家帮你处理一下。好，但是我说，真的不行的话，就看是要推给你，
太低触控，好，对，当然能够用就用，因为手机就是我明白电池要用。OK， 好的，谢谢。不会。喂。哦，不是那个，我不要那个啦，它那包装上面是那个，你看哦，你仔细看哦，它包装下面有一个 R， 然后叉，我不要那个版本，我不要这个，因为我们自己拿的就是这个R 叉。因为它的那个电池会乱跳啊。对啊，还是你们有办法先测？这个是后包的吗？原件型的。好，那我知道了。好，你这个是外调还是你自己的？外调。那外调如果有问题能退吗？哦，所以可以退就对了。好，我考虑一下可以吗？有需要再跟你说。还是你说它有没有不是这种 R 叉这种版本？红绿笔的。好，没有啊，我没有，我是说你这外调，我怕我们换你问题，我们没办法退给你，对啊。好，那我。好，那我知道了。谢谢啊，谢谢，拜拜。
而且我记得你有快转，我刚刚明明看到有火杯考验的片段，怎么可能后面变没有？没有，我给他截录给你看。
芒果吗？嗯，可以吗？去啊。你要看它什么型号啊？那个三星的 Type A8。对不起，决定坏了。装木材吗？我靠，因为有货。从木材吗？这个 A8。对啊，你看金属壳应该是从银幕。从木材荧幕或没辙啊，那要修荧幕啊。你全部查一查，泡一泡啊。从荧幕材泡要荧幕一起啊。多问刘玲看看啊。你这个荧幕破了荧幕破掉了。很明显吧？哦，因为小孩子摔进去。那个从荧幕拆啊。这只手机是荧幕拆。那如果换荧幕要多少钱？你在想啊？要你查一下，看背面啊，打开看背面查。T510哦。你问人看有没有 T510的，都问了。
拆了，换不到，是哦，那个木就要换。这样子大概多少啊？反正我然后可能去跟他帮太阳光。这样子，你抱女画，拿啊，荧幕跟我调。你自己看，你要交多少你处理啊，你也是可以决定的，对不对？2500。含尾差吗？嗯。2500，好，那我换好了。可是要带量，要等。大概多久？今天是礼拜，你叫你见吗？叫我出来了，要再重等吗？我看今天礼拜几？可能要。今天礼拜几3啊。3哦，看一下。可以再叫。对，礼拜五叫一波的话，下礼拜。 2吧，2或3吧。一样1个礼拜。2或3，开单收定金。修啊，我来修过好几次了，修。这一只。不是，我之前别的也有来修。哦。要开单收定，哦。你手机要留下来吗？手机要留下来。我留下来就好了。你好了的话就打电话给我。好。哦，不用，手机留下就不用定金。哦。电话0987-303-187，我之前有修。是有就是过密码。记得没有。好，有的话再问你。好，谢谢你。然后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找哪里，我本来有问我朋友，因为我都走给他去找，给他算一算，我都还是没弄。哦，你说去别家是吗？对啊，他们是因为我本来是以为尾差一块，因为我家离这边比较远，我在住健保局那边，起来这边有比较远。麻烦你了。啊，到时候是直接换到好以后再打电话给我嘛。对。我还附件你那个就好了嘛。对。谢谢哦。拜拜。这样定哦。出门哦。都有吧？小板跟它都有。小板都有。小板荧幕都有。有啊。
你好，修手机吗？稍等我一下哦。啊，修什么？什么型号？啊，有订过？等我一下哦。按键吧。对。哦，你是说那个 key 的那个指纹嘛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稍等我一下，我这边有一台手机，快好了。我知道你很久没来，对不对？好好。银色那一台嘛啊，蓝色、银色吧，那个蓝银色那个。没关系，我的